为各位演唱者的由孙敬勤老师作词，陈星汉曲唱的《天马之歌》。自古皇帝名是爱天马，天马之名来自汉武帝，他把创造了马称之为天马，其实天马就是名马。像周穆王八军名扬四海，汉武帝学汗马所向无敌，关于赤兔马能辨忠奸，相依无责马赤胆忠心。考古专家研究龙马本意地，经过演化才分开来，中华天马世界树光辉，远旅出弘扬于全世界。唐朝茶罢开花马先锋，徐北风自创新花无人能比，野炊白海游走欧美弘扬文化，当天马精神传遍全世界。考古专家研究龙马本意体，经过演化才分开来，中华天马世界树光辉，远旅出弘扬于全世界，让天马精神流传在人间。